为了这么一个宵夜，我知道大家很早就来做一些准备，我要特别向各位说一声辛苦了。车船管理处大概我们从95年开始到97年，3年的时间，我们就汰换了全新的41部的公车，汰换率高达67%，就全国而言，是一个最高的比例，最多新车的一个单位。我想透过今天的5部新车的上路，对于提升我们公车的服务，绝对有很大的帮助。我相信可以来大大的让外县市的朋友、本县的民众能够理解到澎湖公共车船管理处在推动我们公共运输业的用心跟努力。我们非常清楚，车船管理处是一种服务业，服务业本来就是以客为尊、顾客至上的这么一个服务理念。而几十年来，我们的同仁也都非常的热忱，亲切的为我们乡亲提供这么一个服务的工作，也有一定的口碑。我相信这种精神绝对会绵延下来，让公共车船管理处在我们乡亲的心目中永远是一个非常好的服务单位。个人也期待我们所有的同仁在工作的当中，其实公车的行驶、车船的问题，最重要的还是一个安全的问题。希望大家无论是道安的部分，无论是海上行驶的部分，都要能够以安全为重。当然，车辆的一个维护保管也是一桩非常重要的事情。只有透过我们同仁的用心、热忱的来做好车辆的保管维护，才能够让我们的公车永远保有亮丽彩绘的，能够赢得乡亲更多的口碑。在这个时候，距离过年已经将近，也借这么一个机会，向我们公共车船管理处、我们王处长、马副处长以及所有的工作同仁拜个早年，祝大家马年行大运，一切都健康、平安、喜悦，也都能够心想事成。谢谢大家，谢谢。